找亮机 APP， 用更少的钱玩更好的手机。嗨，大家好，这里是找亮机，我是默默。去过海边玩的小伙伴应该都有试过把自己小伙伴埋到沙子里的经历吧？被埋在沙子里的小伙伴应该都有过这样的感觉，起又起不来，动又不能动，就有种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的感觉，有没有？但是你知道吗？其实这么做是很危险的。我们为了能够把堆砌的沙子砌成自己想要的形状，一般都会选择靠近海水处的沙子。沙子与沙子之间是有空隙的，然而由于沙滩边时不时会有水涌上来，这时沙子就会通过水的浸透之后被水填补了空隙。与此同时，当水进入沙子的缝隙之后，在表面的张力以及各种复杂因素的作用下，沙子就会变得有粘性。这时身体不仅要承受沙子的重力和空气的压力，还要承受水的压力。我们都知道，即便是被埋进没有浸湿的沙子所承受的也是空气压力，仅是如此，这个力也足以让人难以反抗。被压在沙子底下的人也会随着身上的压力变重而呼吸变缓。进得水的沙子就好比进得水的棉花一样，遇水变重，因此人被埋在进水的沙子里面几乎是不可能脱离的。试想一下，如果此时的你被埋在沙子下面无法逃离，而正好遇到了海水涨潮，那么你就会和韩国海云台这部电影里面的所有人一样的遭遇，你所能做的就是眼睁睁看着眼前来临的危险，乖乖的等死。所以小伙伴们在海滩边最好少玩，甚至是不玩沙子埋人的游戏，而且一定要远离海水，否则有危险的时候不仅消了自己出游的心情，还会因此赔上自己的小命哦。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本视频素材源自网络，由找亮机剪辑配音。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请为我们点赞并分享，我们下期再见，拜拜。